现在呢，这些硬体啦，简单的显示距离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判断。哎，我们写程式常常会用到什么？如果发生什么事情，就做什么事情，有没有？哎，啊，如果不成功，就怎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可以学一下逻辑判断，这个所有的程式里面都会有。好，在基本功能里面，基本功能里面，我们现在已经知道它显示的距离了，所以我把逻辑把它带进来，一样哦。有没有发现我放在这积木里面，在这里？请问积木可以放大一点？下面这里有没有放大一点？积木也可以缩小一点，好，可以像这样子哦。好，你要放在这里面，你如果放外面，代表什么？没有在超音波就只执行一次而已，所以我要把它放在这个里面接进来。好，那如果什么条件？逻辑里面有没有看到这个大于等于小于不等于，就是这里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用到两个积木都在这边，如果跟这里。好，如果超音波所抓到的距离就是这个，请问积木可以复制吗？可以，对，按右键有没有复制？你也可以 Ctrl C Ctrl V， 好，贴上来。那我先把模拟器先收起来，这样你看得比较好。如果我的距离小于50公分好了哦，50公分，哇，这里不能打，怎么办？因为它是一个数字，所以你要找左手边这边有一个叫数学式，有没有一个数字在这里？好，你就按着来拉来这边。如果它小于50公分，我就决定把我的 LED 灯打开，这样可以吗？来这里 LED 灯让它亮起来，还是闪烁好的啦，我用闪烁可能看得比较清楚。这样我就先做这样判断就好了。那我们把模拟器打开在这里，因为现在我用到的还是我这一支，对不对？所以我除了这里会亮，我的这一根也会亮，这样你就看得到它的。好，那我们来试看看咯，来拉拉拉拉拉，这里有亮的，哇，那个没有亮，有，吓我一跳，有没有？这里，那我把它缩小，因为我没有设小于多，大于多少，对不对？大于多少没有把它关灯嘛，所以你看我亮了之后是不是就一直亮？这样有了解那个概念吗？那如果你想要把它关掉呢，也可以，在这边再加上一个。因为如果符合条件，这个条件我就做什么啊？如果不要呢？你看我这里有没有按一个这个齿轮？否则不符合条件的时候，我就做什么？你就把这个不要往下拉，是往这边拉，有没有？这样就多一个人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不要，你就拉回来，它就没有了。好，好，用完再按一下齿轮就收起来。所以如果刚刚的那个有 OK 的话，它就亮。闪烁，那如果没有，我就把它关掉。我就来这边，把 LED 灯关掉。因为我们刚刚的条件是不是小于50，所以大于50的时候，它就怎么样？它就会把灯关掉。所以我再 play， 记得哦，程式有变量再重新 play 一次哦。好，拉拉拉。哎，关，好，回来56。这里，哎，我们家的灯没有反应，待会我再看一下什么问题，好吧？就是这边，哎，等一下，有，这里应该会亮。好，等一下我再确认一下，那这样会不会加这个逻辑判断呢？给各位试一下哈，找哪里？在基本功能里面有个逻辑这个地方。好，第一个这个加进来，那它判断的条件呢就是下面这边，好，就是下面第二个。好，来还给你。